大家好，我是终极大白。今天我为大家推荐一款两轴冷藏半挂车。该车型长度尺寸11.6米和10.6米，宽度2.6米，高度4米，箱内容积65到73个立方。该车配备威伯克 ABS 50号线箱、进口直腿、铝合金侧护栏、工具箱及后保险杠。295轮胎，尺寸车桥，可选钢板弹簧或空气悬架。针对大家普遍关注的这个重量问题，该车保温车型重量仅6.3吨，加制冷机重量仅7.2吨，肉挂形式，肉挂加铝铝轨加制冷机重量仅8.2吨。在同等轴数下，该车型与8乘4相比可多拉5吨。我是重机大白，带您了解更多重机车型。